以后啦，开始了没？还没开始啊。哦，好啦，开始来跟我讲。一下，三二，如果你先天呐、啊嗯、有办法交出定金呐、啊嗯，其他的就我处理、啊。你会不会突然间掏出一包烟出来？不会抽烟，哎、欸，真的有。上去看看啦，这个是什么车啦？这台是什么？这叫 Supercar 110。是哦、嗯，你看它很久了吗？对。安妮啦，如果你先天呐、啊嗯、有办法交出定金呐、啊嗯，其他的就我处理了。好啊，那个。我没有钱呐、啊，身上都没有，我都不相信。你真的要买？要不行呐、啊，这个不行，这个很贵耶。很贵，你会出钱？我不会啊，你身上有，你有定金才过来告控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出门炸几回到你女孩子出门？好像有。你会不会突然间掏出一包烟出来？不会抽烟，哎，真的有。你要不要给？真的有哎、欸。啊，我真的要买。嗯。要啦，要啦。啊，剩下的你负责。我说这个啊，不行，那你来帮我。千惠姐，千惠姐。不行，不行。姐，不要不要！等一下，你姐要干嘛？我要买车，他要付钱，我要买车。好，当然没问题。好，我们去签约，现在就去。好，马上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金旺的金旺啊，公阿追的金旺啦、啊，不一样的，对，哦，它是日本原装，对，它是日本原装的，哦，对，然后它的话，现在就是现在很多年轻的女生、男生都会选择这台车，它算是一个蛮好上手的一台挡车，挡车，等，看一下，挡车，挡，无苦拉机，不过有呆。哦，所以它跟 NC 那个什么不一样就对了。不一样。对，咔咔炸金旺都赶快的对吧？对。可是它有防呆装置啊，它只是说它在一二三四，你再踩一下的时候，它不会进入空档。我现在终于懂了。嗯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北兰小公主她一直要拉着我过来这里。他想要骑挡车嘛？对。但是不会用苦拉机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想，所以你才发现的是。刚刚那台过火，你就是因为怕熄火，你才是说想要买这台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我的塞了，我快点点唱。没办法，骑那如果熄火怎么办？而且自己还带钱来，干坑我哎、欸，坑爹的。我有投吸管，啊，剩下你。等下你坑爹来的。我问一下好了，千惠。这台车现在价格是多少？这台是规版的话是158,000。158,000。对，是。哦，也不便宜哦。可是以日规来讲的话，它的话，我觉得价格算是还合理的。但是我们说真的啦，以前我们的经验里面，这颗引擎，本田的这颗引擎，对，就耐用的啦，开个三年都没坏。你的选择是对的啦。
所以你就是要买这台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我跟你讲一个残酷的事实，他没有现车啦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有。有。等一下，现在又有现车了。等一下，你为什么真的这样？哎，两个人一气呵成的坑爹来的。好了，签约走。好。还空不签来，他连签约单都没有。有，不用签了啊。有，我马上。哎呦，有，马上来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时候你动作倒是很快了。很快。啊，所以你这个考虑很久了。嗯，我想。确定？我喜欢。你确定？等一下，15万多哎，你才出2万，我要被坑爹了13万多哎。啊，那你丢，我他妈这样不对耶。哪有不对？哪里不对？等一下，你们两个现在是不是姐妹？没有，还是什么什么什么？没有关系。其实不对啊，是怎样的啊？4万8他全取。我靠！好了，我们今天是真的签约了哈，我们不开玩笑，他是因为思念这个车思念很久，你们这个车真的是深深打动到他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桃园的荣利。国际重车是，然后我们要来买这台车，然后我们真的是帮小妹来买，圆一个梦，对吧？对，就签下去了啦。好，哎，妹妹啊，你知道吗？买机车最重要的第一件事是什么？装行车记录器。对啊，领导有嘛？有，当然有，来，领导有哦。这个，等，哇靠，好高级哦，前后镜头。对，这个是送的呀，送的。没有，哎，买车送哎。啊，没有送啊，没有送哦。对，所以阿凯你不有自费，这个多少钱啊？这个的话就是市价将近1万块，将近1万块。对，因为他坑爹的又来了，那你要买 Plus 的，坑爹的又来了。我跟各位讲啦，行车记录器跟各位报告一下，一定要装，真的要装，真的要，一定要装。对，为什么这样子说？你去到人当跟我们冲啥了？对啊，装这个才是实际的，真的。所以这个跟他的车合吗？可以啊，跟他的八字合吗？八字超合，真的，你出黑店开了，哎，大人您迫不及待开箱呢，没关系，开一下啊，签单弄好了吗？可以，我们偷偷的看一下，哇，好高级哦，对，将近1万块的行车记录器呢，可以看一下，好高级哦，好高级哦，哦。它是镜头归镜头，然后主机归主机，线组归线组。哦，这个是主机，这个是主机，对，这里镜头，对，它前后镜头在这里，对，它是1280的前后的，哦，防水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对，然后可以手机直接连线 WiFi， 不用拔 SIM 卡的。哦，对，好，不错不错。然后它还有 GPS 定位。好了，这几万块又坑爹了，坑爹。不会啦，值得，安全重要，对，安全重要重要。好，签了，敲门。好。2万块拿出来的啦，你不要连2万块都要坑爹，我觉得我今天被坑得很大。你不是说你要帮我出吗？没有帮你出，是定金要自己来啦，诚意诚意把钱交出去，这个钱不是道具哦，这个是真的钱，真的钱，真的钱，真的。好，点一下，点一下，点一下。好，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。好，刚刚好。对，OK。我跟你讲，假钞有18张，假钞有18张，哈哈哈！真的签下去了哈，不后悔哈。不后悔。还好他不是要阿万哦，阿万那一台140几万。没关系，等过2年我再来。好，那我们期待你的交车。交车的时候，我们再直播跟拍影片跟各位讲我们的进度，好不好？谢谢我们的荣利的签会，谢谢，还有，不要谢谢我们坑爹的，不理你的生气。要啦，请期待我们的影片，谢谢。